老头子终于挺起手来，又不分胜负了。黎明时分，杜克要求和局，裁判说了。老头子使出了全身力气，终于把飞人的手压倒在桌上。从那以后，大家都叫他冠军。想到这里，老头子不觉信心大增。天黑了，老头子吃了半块海豚肉和一条去肚去口的飞鱼以后，睡着了。又刮掉了，大鱼顶着手，全部重量都给了船，然后把肩上的绳子稍微往下拉，全身撑在吊船上，把一切重量都付给右手。大鱼不让他休息，大鱼在海上跳上落下，吊绳在飞快地外溜。老头子背部和左手为抗拒绳子的拉力，非常的背部